大家好，我是张医生。喉咙里痰多吐不完，睡觉总是打呼易憋气，中医告诉你，这多是湿气重的表现。今天呢，张医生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张仲景的除湿圣方，堪称是中医界的10大名方之一。如果你睡觉容易打呼噜，有的时候还会出现呼吸暂停、憋气的现象，平时总觉得喉咙里有痰，痰较稀，颜色发白，夹杂着许多泡沫，容易咳嗽、鼻塞，流清水样鼻涕，怕冷，这多是肺部有寒湿导致的。肺呢，可以调节水液代谢，肺部有寒，就像冬天水容易被冻住一样，水液就容易在体内堆积，时间长了就容易产生湿气。今天张医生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张仲景的除湿圣方，温肺散寒，吸走一身湿气。这个方子呢，有一个很威武的名字，它就是小青龙汤。大家可不要小瞧这个方子，它的威力就和它的名字一样。先秦时期著名的作品《管子》里曾经说过，蛟龙水之神也，龙可以呼风唤雨，管雨治水，可谓是水中的神。而这个小青龙汤呢，就如同在体内放进去了一条龙，来掌管身体里的水湿。这个方子呢，是由麻黄、桂枝、芍药、炙甘草、半夏、细辛、五味子等配伍组成。麻黄可是发汗解表第一药，可以通过出汗让体内的水湿排出体外，同时呢，它还可以疏通肺气，让肺恢复调节水液的功能。桂枝呢，可以温阳，就像阳光一样，可以照进肺里，把肺中的寒气给驱赶出肺。而五味子和芍药则是在这个方子里起到了一个交警的作用，可以有序地梳理麻黄、桂枝的药性过大，导致体内的气机紊乱。干姜、细辛可以温阳散寒，温肺化饮，半夏可以燥湿化痰。最后呢，再加上可以调和诸药的炙甘草，可以很好的温肺化饮，去除一身痰湿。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大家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用药。另外，这个方子虽然好，但是每个人的症状不一样，也需要根据每个人的症状来进行加减。同时呢，阴虚或者痰热的人是不适合服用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